空调灯一直闪，按遥控器没反应，怎么回事？有客户说他空调时间长了，上面好多灰尘，想自己给它清理一下，但是清理过后发现上面指示灯一直在闪，按遥控器没有任何反应了，所以叫我去给他看一下啊。就这个空调啊，是个夏普的，现在这个灯一直在闪。看这边已经把锅内网拿下来了，还没装上去。像这个遥控器是好的，按开关有反应，但是遥控空调摇不了，开机开不了。其实像这种啊，不一定是坏了。像这种空调一般呢都是有个小机关的，在哪里呢？也就是说是这个导风板。当我们碰过这个导风板了就不行了。比如这旁边有一个小盖子，我们给它打开，然后这边上有个开关，就是这个黑色的部位，我们可以把这个拉一点，哎，点到这边来。比如啊，我们现在按一下，看到吧？灯不闪了，但是我们把这个给它拿掉，灯就闪了，看到吗？所以说就是这个没有装好。当我们想清理空调，需要把这个盖子打开，有可能要清洗这个导风板，也要把这个动一下。所以说我们碰到这边了，松动了，所以我们给它装好，就这样卡一下就可以了啊。卡到这个部位，然后再把这个装好，这个空调基本上也就可以了。灯不闪了，我们遥控器试一下，看到吧？可以了。所以说像这种清洗了过后，灯一直闪，遥控器不起作用，打不开的空调啊，大部分我们只需要碰一下这里，动一下，校正一下就可以了。像这种情况还是比较常见的，像比如好多同行啊，清洗空调的时候，特别这边没注意没装好，就容易出现这个问题。很多朋友这样问我，现在你们知道了吧？其实就这么简单啊，轻松解决。